我军新型坦克、步兵战车和突击车装备的主炮，不仅配备有唯一稳定脱壳穿甲弹、唯一稳定榴弹、破甲、碎甲弹等常规弹种，还配备了新型炮射导弹。炮射导弹就是使用火炮发射的小导弹，其拥有射程远、命中精度高、毁伤能力强等特点，是我新型装甲力量远距离交战的杀手锏。 我国自行研发的新型炮射导弹口径应该是100毫米，修长的弹体上设置有均可折叠的前弹翼和尾翼。新型炮射导弹的尾部大口径的光学玻璃应该就是新型炮射导弹的制导装置接收窗口了。其制导方式应该为激光架束制导。我军新型坦克、步兵战车和突击车的火控系统均具备秒导合一功能。炮射导弹发射前， 秒导火控发射的激光束稳定地照射在目标上，当炮射导弹发射后，导弹尾部的接收装置按照激光指示控制自己飞向目标。这种制导方式命中精度相当高，而且抗干扰能力也很强。